真的要为国产设计点赞，我竟然找到了一款这么好看的中式提篮月饼礼盒。临近中秋节的时候啊，哪有这个价？给你们看啊，这个是3层的，第1层有提拉米苏、蔓越莓流心、奶黄流心和抹茶流心，第2层是管式月饼，有桂圆核桃和蛋黄莲蓉等4种口味，第3层是蛋黄酥，这里面传统月饼和新式月饼都包含了，而且这提篮外面还有一个盒子，真的特别精致。送人的话，这3层的大提篮真的太有面子了。